昨天晚上我就睡在这个地方，这里是一个桥下面啊。今天要去爬米拉山。 今天我要爬米拉山，米拉山的海拔有5000多米啊！今天一定要干到垭口去，干到垭口去这里就在垭口路上。不知道垭口有没有房子，有房子就好了。到拉萨的最后一座山米拉山，我也没爬过，不知道好不好爬，不知道那个坡陡不陡。 早上起来穿鞋的时候真的是非常冷，那时候鞋子啊放到那个外面冻了一晚上，袜子也是被冻了一晚上。袜子我烤一下，但是那个鞋子没有办法烤啊，没有办法烤呢，就是那个鞋子特别冷。早上的时候天气冷，我穿了这个舌头都感觉还是冷的啊，感觉穿了这个舌头没多大硬，还是冷的，可能这个舌头有洞吧。 这个舌头也没办法烤，一烤的话就容易烤出洞出来。像这2个洞都是烤出来的。到拉萨之后呢，把这个舌头给换掉了，这个舌头有洞，不能穿了。我这个地方的海拔已经达到了4600米了，现在推车上坡的话都很喘。现在一直在推车，慢慢走吧。 慢慢的推到那个垭口去，现在骑车也是骑不了了，只能推车，骑车更累，没办法，只能推着。骑车来到这边，发现这边有个废弃房子，窗户都是坏的，肯定是废弃房。早知道昨天的时候我就在这边录音算了。昨天不知道这里有个房子，后面还有一个房子，2个房子。今天推车又有风了，难搞了。这个地方又有上坡又有逆风。 吹风，因为这个风往我后面吹就好了，吹我的后背，这样的话我就轻松一些。这风吹的有点推不动车了。昨天吹风，今天又吹风，那个风吹的一阵一阵的。像我们推车啊，其实真的不喜欢吹风。 吹风的话，推车特别吃力。今年能骑到拉萨，我的梦想就达成了。我今年的梦想就是骑到拉萨去，去看看布达拉宫。明年的梦想就是去那个新疆，往那个阿里方向走。去那边估计那边的条件更加艰苦，要比这边要艰苦。
说话都很爽。那边的话，有很多地方都是荒无人烟的，像那种新疆那种地方，地广人稀。哎呀，不说话了，惨了。刚才这个天气吹那个沙尘暴，刚才那个风好大，把那个沙子都吹起来了，吹起很多灰尘。我把这个眼镜给戴上吧。戴眼镜有一个好处就是防止那种沙子啊吹到那个眼睛里面去。现在戴了眼镜就不怕那种灰尘了，就不怕沙子。戴了眼镜是不是晒多了？等下要往这边走，这边是三幺八国道，往到那边去盘山公路。我这个地方离垭口还有6公里。到垭口就特别大了，还好我戴了这个眼镜，不然的话，那些沙子吹到眼睛里面就难搞了。今天推这个米大山有个好的就是说这个路面没雪啊，没有下雪今天。有个不好的就是说今天有风啊，有风的话，有的时候它会吹那个大风，吹大风，像我们推车的话不太好推。我是从下面那条国道上来的，往这里往过来，前面还要爬坡，还要爬4公里吧，4公里就可以到垭口了。现在天气就是这条高速路像一条龙一样穿越这个西藏高原上面。爬山也没有什么不好的，是吧？爬山可以锻炼意志力，像我的意志力还可以，是吧？像一般的山都能爬得上去，我的耐力也可以。前面那个地方应该是垭口了吧？应该没有多远了。没想到这个垭口上面居然还有牛，这个牛不知道是家养的还是野生的，也不知道它们住在哪里。这次爬这个米大山，我觉得要比东大山要好爬很多。上次爬那个东大山真的是把我累的，这次爬这个米大山好像也没有太大的挑战力啊，感觉还行吧，也没有特别的累，就是风大一些吧。这个米大山修了隧道之后呢，这个国道就是很少有车走了，这条路看起来好像是荒废的一样，很少有车走，很久才能看到一辆车。现在是下午的差不多6点钟，我现在已经来到米大山的垭口了。这边有一个房子，这边有很多的鸡饭。 这边有很多的鸡饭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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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边有
等下我去那边那个房子去看一下能不能录影。这个上面看起来好冷清，一个游客都没有。地方被风吹起来好漂亮，好飘逸啊！希望今晚上能找个房子吧，因为在这个垭口好冷的，而且这个垭口风很大。这个是什么房子？有没有看到门呢？这里有一些铁丝网，玻璃是坏掉的，看一下怎么进去啊？这也是围起来的，这里也是围起来的。等一下我看一下哪个地方有门。我先去找门呢，找这个房子的门。哎呀，这里围起来，你看，这个门在这个地方，这里有金粉啊，不知道那个门能不能打开。而且这个地方围起来了，围起来我怎么进去啊？我怎么进去？你说？这房子也不行，进不去，我的车也搞不进去。再去找一下，看一下有没有房子。这里是一个广场，很大的一个广场。我还以为来这个垭口有房子住，有房子，但是住不了。应该去找一个房子吧。实在找不到房子，我就下山，下山算了吧。这里是一个疫情卡点，这边还有房子，里面有床，但是没被子，看看能不能进去吧。进不去啊，另外去找一间吧，找这间。这是一个商店，商店早就倒闭了，商店。门是锁起来的，你看，这个门口都被堵住了，这个门也被堵住了。这就是高原米拉山，5000多米的海拔，这边风景还是挺不错的。米拉山海拔5013米，趁着现在还早，我就下山了啊！这个地方它没有房子住，房子它是锁起来的。走了那么远，还没看到一个房子。这个桥洞能住吗？看起来好多冰，有冰就算了啊，冰太多了，太冷了。
直到现在没有看到一个能住的房子。这边看到一个桥洞，应该能住不了这个桥洞。来这个桥洞，我发现这个桥洞好干净，一点垃圾都没有。来这边看一下，看一下这个地方有没有车吧，捡一些车。这风好大，太大了！这个风，在这个地方搭帐篷，这个风就吹过来了。我以为住在这个桥洞里面风小一点，没想到那个风那么大。我在这个帐篷里面压了一些袋子，不压的话，这个帐篷早就被吹走了。等下我把这个床放到这个帐篷里面去。现在快要天黑了，等下做饭吃了啊！东西我已经准备好了，这个调料，这个菜已经切好了。今天晚上炒猪肉、蒜苔，还有这个辣椒。今天晚上在这个帐篷的这个后面做饭吃，这样可以挡下风嘛。这个风又吹起来了，炒菜了，不管它了。哎呀，这个风吹的有点猛了。这几天每天都在吃猪肉啊，这边羊肉好像没得卖，牛肉的话又特别贵，牛肉在镇上面也是没得卖的啊，要去那个县城买才能买得到。下次的时候去县城买些牛肉吃，换换口味。蒜苔炒好了，准备吃饭了。吃饭了。我出来那么久，好像是第一次炒这个蒜苔吧，很少吃蒜苔。这个蒜苔买的放了久，它不怕冻。味道还是可以的。我还有2天就可以到拉萨了，还有100多公里吧。这边的路还是比较平，比较好走的。
到拉萨之后呢，就好好的休息。不骑骑行的话，到时候就拍一些那种风景给你们看，或者是做做美食。过年的话也不可能去骑行，是吧？只能拍一些这些。我还是第一次去拉萨，拉萨有一个布达拉宫，冬天的时候好像是免门票的，到时候去玩一下。